Hello， 我是乌龟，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两场部落战的精彩进攻。我们先来看看第一场，是由 Nico 他所带来的石蓝狗球。他带了两颗石头、两只狗，还有13颗球。援军带的是蓝胖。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这场进攻回放。在5点的外侧，先下了苍蝇，帮忙在防空盲区的地方先打掉靠近外侧的建筑物，包含这座血量非常高的水库。然后在靠近9点与7点外侧，都先下了法师出来帮忙打掉外围的建筑。接着在7点跟8点外侧下出了一颗石头，而7点的这颗石头是直接避开了对方女王的攻击。接着在8点的地方准备让炸弹人来开墙。8点这个城墙缺口炸开来之后，这颗石头会走进去。然后因为两边清边已经清的差不多了，所以在后面下出来的双王还有蓝胖就不会走歪。现在石头往里面走，扛住对方女王的攻击，让后面跟上来的双王跟蓝胖解决掉对方的女王。前排预放了一罐跳跳法术，然后对方的城堡援军现在被引出来了。援军是大小龙，在这边先下了一个狂暴法术，然后在大小龙的头上下了一罐毒药，接着在我们的部队身上下一罐补血，保护我们的蓝胖部队。现在狂暴的蛮王开了技能，砍掉对方的大本营，后面跟上来的女王配合毒药法术解决了对方的援军，哇，打得非常的流畅。这一批石蓝前夕部队已经打掉了对方的两座火箭、一座吹风机，现在准备要再打掉第二支 X 弩，这样对我们的狗球部队来说威胁已经大大的降低了。现在狗球部队开始进场，第一只狗是从5点的外侧下进来，第二只狗呢是从3点外侧下进来，那后面都是有跟上了点放的黑球，配上加速法术。那这个进场的路线是背对对方的第二座吹风机的，现在对方已经只剩下最后一座火箭了。陆续的再从外侧点放黑球进来，要跟我们的狗球部队汇合。现在最后一只狗爆开来，同时也解决掉了对方的这支火箭，哇，非常的精彩。这个石蓝狗球打得真的是非常的标准，也非常的流畅。其实这场部落战呢，我们的九本压力非常的大，因为打到最后呢，我们所剩下来的次数跟对方的漏星比起来，真的是非常的吃紧，几乎是没有任何九本失守的空间了。在这样子巨大的压力之下， Nico 他的表现还是非常的稳定，两场都顺利的打出了3星，完成了艰巨的补星任务，非常的精彩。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场进攻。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J 的这场进攻。 J 他这次带的部队配置是天女石蓝珠，他一共带了6只天使，然后是单颗石头，援军带的是蓝胖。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场进攻。面对这一个不规则的阵型， J 在靠近9点的外侧先下了苍蝇，帮忙吃掉靠近9点外围一大片的防空盲区的建筑物。接着在靠近4点的地方下出了蛮王，在这边准备要直接开技能解决掉对方的女王。解决了他的女王之后， J 准备要开始下天女。他在靠近11点的地方下出了天女，而且是直接就跟上了5只天使。应该是考量到这个方向，我们的天女很快的会直接面临到对方的很多个单体防御建筑的攻击，所以直接下了5只天使。然后在靠近12点跟1点的地方下出了宝宝龙跟法师，帮忙清掉外围的建筑，避免我们的天女往12点的方向走过去。我们的天女在这边被对方的多个单体防御建筑攻击，果然是很快就残血了，所以先下了一罐狂暴法术来保护她。现在对方的城堡援军引出来是大小龙，在这边先下了一罐毒药，让我们的天女解决掉对方的大小龙援军，这边应该是没有问题。接下来呢， J 他在靠近8点的外侧下了一颗石头，然后呢在后面直接跟上了一只天使，让这颗石头可以安稳的扛住这边所有的攻击。因为这个方向距离对方的防空火箭还很远，所以这颗石头可以扛得非常久，天使也会是安全的。所以他在石头的后面跟上了援军蓝胖，然后在前方下了一罐跳跳法术之后，马上再下一罐狂暴法术，让我们的狂暴蓝胖解决掉靠近对方阵型6点这边的一座电塔、X 弩，还有对方的法师塔。现在石头跳到了阵型中间去，蓝胖则是绕着外围走了。现在野猪部队开始进场了，野猪从11点的地方放进来，然后马上在对方靠近这座法师塔的地方丢补血法术。这是我们这个配置当中唯一的一瓶补血法术，一定要好好的运用在我们的野猪部队身上。现在野猪部队挺过来了之后，我们的石头跟天女都卡墙，所以对方剩下来的最后这一座火箭跟电塔就要靠我们的野猪群来解决了。哇，野猪最后还踩到了弹跳陷阱跟大炸，真的是吓人一跳。还好最后还是没有问题，可以将对方的所有防御建筑通通都给拆掉。接下来把手上的收尾部队通通放出来帮忙收尾，对方已经只剩下2座水库了，那拿下这个3星就绝对不会有问题了。这场真的是蛮精彩的，是由 J 他所带来的，带上6只天使的天女石蓝珠。
以上呢就是这次要跟大家分享的部落战精彩进攻，希望对大家会有帮助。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我们的部落现在一个礼拜打两次部落战，如果你也是对 COC 与部落战有热情的玩家，欢迎八本以上的玩家们可以加入我们，一起并肩作战，一起同乐。我们下次见，拜拜。